大家好，欢迎来到宇宙岸二湖世界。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完整的一条蛇皮。我们来认识一下这个蛇皮的状态。那相信大家在网络上就查询到许多跟蛇皮有关的文章啊，包含说使用的部位以及所谓的好皮的数量等等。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大概认一下，我们这一只尺是60公分的尺，那60公分的尺这样子的话，以这个比例来讲，那这条蛇大概就是4米左右，因为我们这边前端是不用了，那边是不用的，我们不用就不去做那一段的介绍哈。那我们一般做二五就是从刚刚我们看到了这一个状态开始往下，也就是尾段皮哦，这边就是尾部皮。那总共呢，原则上如果扣掉最底部泄殖器上来的这一块，这一块通常不拿来做二弧，拿来做中弧很好，拿来做二弧就是要看师作的一些技术条件，也比较难加工。那我自己本身是也有用这一块做二弧，也有，但一般这一块我是留着做中弧用，它是非常好的中弧材料。那我们看这边可以一块、两块、三块、四块、五块、六块，那好的部位大概就是到这个地方，有6块左右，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标准的尾部皮，从这边算起来，一直到尾端，这是所谓的标准的尾部皮。那在尾部皮再上来这边就是开始所谓的中段皮，这边也都可以做，但是就是不多块，大概也是1、2、3、4，大概也是4块左右，所以4块加上底部的大概5块左右，因为第一块我们把它留在做中弧的话，那也就是说我们用到的二弧皮的部分可以总共做9块，但是有5块到6块，就这一块跟这一块其实是差不多，也可以拿来做高档皮。那这边能够做出很好的琴的高档皮大概就是6块，那做比高档皮再下来一点的大概就是3到4块中档皮。好，那我们一般取皮大概就是取到这个状态，就是都能够做出好琴，就是制作上的技术在克服的话，就是从这边开始，这一块开始也都可以做出好琴，它只是鳞片的外观没有下端的这边这么漂亮而已。好，那我们现在近距离看一下，那我们这个就是做琴的时候只能用中间这一边，左右两边是不能使用的，所以只能用中间这一块，一路都是中间这一块，左右两边是不能用的。好，那我们看到的就是说整条蛇，这条蛇大概在4米2、4米3左右，整个摊开的话，那我们用到的大概就是60、60、60，大概在180左右，180公分，大概这个尺的3段，这60公分的尺，60公分的尺大概是1段、2段，还不到3段，2段多，大概150公分到160公分左右，那这样大概就是可以做出10把琴的量左右，其中有一把是中弧。我自己的设定是这一块最后韧性最强的，我会拿来做中弧，那我也有把它做在二弧，效果也是很好的，但做中弧效果特别好。那其他这个2、3、4、5，第五块这边就是很好的二弧皮，第6块开始也不错，那前面就是稍微没有这边那么漂亮，但是它也是很好，所以我们整个做二弧的皮原则上就是能用到的是这一些部位。那再来就是跟各位看一下，我们这个皮呀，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就是足，蛇足，所以蛇是真的有足，这是蛇的脚，退化之后的脚，所以化蛇添足其实就是这个足，就是这个足。那蛇是真的有脚的，只是它退化了用不到，这是大家在原皮的时候才可以看到这个状态，蛇皮的足，蛇的足。它的脚，画蛇添足的足。好，那以上就是整条蛇我们在做
裁切的时候呢，我们就是会这样子去把每一个格子先定位裁切好，那会设定好是做二弧的还是要做中弧的那大小的话原则上就是中弧的一定要比较大所以中弧用的皮是比较大张的，所以基本上中弧的皮的价格是比较高的因为它比较用到的皮比较多，那二弧次之，高弧的皮会稍微再小一点，那所以如果是二弧的裁切尺寸的皮是可以拿来直接做高弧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做中弧的话就太小。好，那以上是蛇皮的一个认识跟分享欢迎大家有二弧教学以及维修或者是选购二弧方面的任何问题或者是学习上有任何的疑难杂症可以私讯给我。好，那谢谢大家我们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好，跟大家补充一下大家很好奇想要看看整个蛇皮整个拉子之后是多么的长是这样子长度是这么长。那能用的就是只有尾端尾端再偏上一点点这样子，其他上端那边我是不用的，因为太薄了，不适合做琴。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蛇的那个背面我们翻过来给大家看一下正面正面就是这样子这是鳞片面这个都是鳞片就是制作的时候我们都是要把它再刮掉的那就是原则上就是完整的蛇皮它就是长这个样子完整的蛇皮就是长这个样子。